爱护台湾生态与环境教育的朋友大家好，同体共生，相互包容。在嘉义巴掌溪清水公园观察到戴胜鸟短暂停栖休息，这不仅是一个偶然的自然景象，更具有深远的环境教育意义。戴胜鸟以独特的外形闻名，身长26到32公分，戴胜的橙褐色羽毛、黑白相间的翅膀，以及头顶如扇的羽冠，使它在鸟类世界中相当醒目。它的出现往往引起人们的惊喜与注意，而这正是环境教育最宝贵的契机之一，透过具代表性的生物，引导大众关心生态系统的健康。首先，戴胜在台湾是一种迁徙性鸟类，又称公鸣鸟，会随着季节寻找合适的休息与觅食地点。当它选择在巴掌溪清水公园短暂停栖，代表这里的生态环境仍具备一定的食物资源与栖息条件，例如昆虫数量充足，河川绿地环境相对完整。从生物多样性的角度来看，这显示巴掌溪清水公园不仅仅是人们休闲游憩的场所，更是动植物赖以生存的重要生态廊道。这样的生态现象提醒我们，城市中的绿地与水域，若能维持多样化的栖地，就能为许多迁徙鸟类提供必要的休息站。其次，戴胜的出现具有指标性的价值。鸟类对环境变化十分敏感，若环境遭受严重污染或破坏，它们将难以在此栖息。换句话说，戴胜愿意在巴掌溪停留，反映出该地区的自然条件仍然维持在一定的生态品质。这样的观察能够帮助我们从野生动物的行为，反向解释人类的环境治理与保育成效，并让民众更容易理解物种存续与栖的维护息息相关。再者，从教育推广的角度来说，戴胜极具魅力。它独特的姿态与习性，能激发人们的好奇心，进而引导更多人去观察自然，思考生物多样性的重要性。若能将戴胜的生态故事融入巴掌溪的导览解说或教育课程，不仅能让民众认识单一物种，更能透过它作为媒介，连接到更广泛的议题，如河川保育、栖的维护，以及人类活动与自然共存的关系。我认为戴胜的出现提醒我们，生物多样性并非抽象的概念，而是可以在日常生活空间中被观察与感受的真实存在。嘉义巴掌溪清水公园不仅提供市民休憩空间，也在无形中承担了支持迁徙物种的功能。这样的经验让我深刻体会到，环境教育的价值就在于透过真实的自然案例，让人们重新思考与环境的关系。当我们看到戴胜停栖于此，便能理解保护河川生态系、维护绿地空间，并不仅仅是为了人类的福祉，更是为了让所有生物得以共享这片土地。总结来说，戴胜在巴掌溪清水公园短暂停栖的现象，蕴含了环境教育的3重意义。它彰显了良好栖地对迁徙鸟类的重要性，提供了检视环境品质的指标，已成为推动生物多样性教育的活教材。透过这样的观察，我们能够更加理解自然的价值，并培养对环境的尊重与责任感。观赏鸟类与野生动物时，应保持适当距离，心存善念，说好话，做好事，坚持赏鸟初衷，不要抓捕，不要围观，不要破坏，不要惊吓，不要引诱，才是正确的观鸟态度和行为。今日鸟类，明日人类。布莱克独木舟生态研究中心2025年9月10日平安吉祥。